嘿，在你每次遭遇感情问题的时候，是否有你听到的都是相同的建议，甚至是更新潮的什么哲学、科学、心理学教你怎样巴拉巴拉的？但是你扪心自问，真的有用吗？你有没有发现，就算你听遍了无数的建议，最后你仍然在经历相同的痛苦？在今天的影片中，我会直接给你一个关于如何面对分手与失恋的终极真相，希望透过今天的内容能够帮助到你，让你在未来不必再重复经历相同的痛苦，终止这场轮回游戏。好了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西，我的频道主要是分享关于人性与情感的内容。在未来，我所有的影片都不会只谈论关于表面的东西，我永远只会传达核心。无论你今天是在恋爱或是婚姻关系当中，甚至你是单身，都没有关系，全部都可以参考。对于我的内容，如果有任何不清楚的地方，或者是你有其他更好的想法，都欢迎在下方留言给我。如果影片的内容对你有那么一点帮助的话，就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每一期的内容了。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主题吧。为了让大家更方便的可以去理解，我把今天的影片分为3个重点。首先第一点，感情的本质。如果一段关系的出发点是双方都想让彼此幸福，那么这段关系可以稍微长久一点。相反，如果一段关系的本质是彼此都想从对方身上得到幸福，那么这段关系很快就会破裂。但是很遗憾的是，大部分的人的感情都是建立在第2个为出发点。会造成这样的原因是来自于你的误解，就是你以为你的幸福是透过他人来给予的。因为你无法面对自己孤单的事实，所以你想寻求他人的陪伴，来让你产生一种我并不孤单的错觉。你的心本来就是空虚的，所以你想寻找他人来填补这份空虚。但是你没有发现的是，其实他人和你也是一样的。2个心中没有爱的人互相向对方祈祷爱，结局就是2个人都觉得被欺骗了。事实上没有人在欺骗你，是你自己心中的幻想骗了你自己。每个人都在寻找能给自己幸福的人，那么问题来了，谁来当那个给出幸福的人？你如何给出你本来就没有的东西？所以我们必须明白的是，从本质上，我们寻找某个对象都是基于某种自私的个人需求。所以我们常常听到人们常讲的一句话就是我不能没有你，我需要你。实际上他们内心真正的想法是，我想利用你来满足我的个人需求。但这其实是一种剥削，你正在借由消耗另外一个人来满足你自己，所以结果就变成2个人互相剥削的战争开始了。或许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，由于荷尔蒙与新鲜感的原因，你还可以忽略它。可是当有一天新鲜感褪去的时候，你的理智回归了，你渐渐的就会产生一股抗拒感。相信很多人都曾经有过这种感受，会有这种感受是因为你觉得你被奴役了。然而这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人喜欢被奴役或控制。所以我常常看见许多人，他们刚开始恋爱的时候都会说，我觉得这是我的真爱，我觉得我找到了世界上最适合我的人。但是才经过短短的2-3个月，他们的想法却变成说，我是不是看错人了？我是不是选错人了？我当初怎么会跟这样的人在一起？事实上你的眼睛没有瞎，而是你从来都没有睁开过你的眼睛。所以如果你不认清这个本质，而仅仅只是从表面上去换一个对象，那么最终你会发现，今天无论你换再多的对象，你也只是在重复经历相同的事情而已。因为当你的心是空虚的，无论你和谁在一起，你都是寂寞的。那么我们要如何在未来一直避免相同的状况呢？让我先问你一个问题，今天你爱上某个人，你心里产生了一种幸福的感觉，对吧？那么今天这份幸福的感觉是从你自己身上发生的，还是对方带给你的呢？很多人都会下意识的说，是对方带给我的。真的是这样吗？你要不要再想一下，你打从心底升起的那份幸福的感觉，究竟是你自己身上产生的，还是对方带给你的？其实是你自己身上发生的，对吧？所以你为了这份幸福感，你跑去寻找另外一个人，把它当作那把钥匙，去打开你身上的幸福感受。但你是否曾经想过，这个钥匙其实从来就在你自己身上？所以结论出来了，既然你要的是你身上的那份幸福感，而不是某一个幻想中的真命天子，那你为什么要绕一大圈呢？你为什么不直接去找他呢？那么到这里，或许你会想问，所以我是不是找到了上面我说的那些东西，我就可以在未来的感情不必再经历这些分手或痛苦，
我的爱情可以长长久久、白头偕老呢？很遗憾，我的答案是 no。很抱歉，我不想戳破你们的粉红泡泡，但我必须讲事实，那就是第二个重点，生命的第一个真相，一切都是无常的，一切你所执着的人事物，有天时间到了终将逝去。这世界上不存在永恒不变的事物，生命中的所有一切都在不断的流动。当你看见白天的时候，你就要知道夜晚已经跟在后面；当你看见出生的时候，就要知道死亡已经跟在后面；当你快乐的时候，就要明白痛苦已经跟在后面。相聚就是昭告分离，花开之后就不可避免的会迎来凋谢，这是自然法则。它们就像同一个硬币的两面，无法被分开。无论你执着的是哪一边，最后都会产生问题。同理，关系的本质也是如此。每个人都期望能够永远的幸福下去，这或许是来自于这个世界给你的幻想，但事实真相是，有喜欢的一天，就会在另外一天不喜欢。万事万物升起之后，它必然的结局就是灭去。虽然这听起来有些残忍，但这就是自然法则。无论你如何去美化它，或者不接受它，它永远都在那里，就像地心引力一样。当然，我必须再次强调，我并没有否定爱情这件事本身，它有它美丽的地方，但是去看见它的局限性并没有什么错。一朵花是美丽的，但如果你把一间房子盖在一朵花上面，那就会产生很大的问题。你每天都会活在恐惧当中。相反，如果你将房子盖在土地上，并且把花种在房子的旁边，有空的时候去欣赏它，去替它浇花，那就没有什么问题。同样的，如果你将你的快乐建构在他人的身上，那么等待你的就永远会是痛苦，因为依赖一个随时会变化的外在是最不可靠的。记住，你单独的来到这个世界上，无论你今天得到多少东西，当你离开的时候，你都会两手空空的离开。在这一生当中，会陪伴你到最后的，永远是你自己。就算是和你最亲近的这副身体，它有一天时间到了，也会和你说再见。那么你到底想抓住什么东西呢？所以一段关系，无论它是以什么样的方式结束，其实我们都不用去埋怨对方，也不用去怪罪对方，我们反而应该要去感谢对方，因为透过对方的帮助，让你看见了这个真相，是他把你从幻想当中拉了出来。否则你会像大部分的人一样，一辈子作为性欲跟情欲的奴隶，一辈子活在幻想当中。最后第三点，面对失恋的方法。如果现阶段你已经处在失恋的痛苦当中，你唯一能做的就是会痛苦就让它痛苦。对，你没听错，因为一切无常，快乐不会持续太久，同样的，痛苦也不会持续太久。并且从现在开始，当你每天晚上要睡觉的时候，丢掉所有不是你的东西。什么意思呢？简单来讲，目前你所认为的这个自己，只不过是从外面收集一大堆外来的资讯的集合体罢了。你是男人，你是女人，男人应该怎样，女人应该怎么样，这些都是毫无意义的东西。就算你今天还知道太阳和火星的距离，知道科学、哲学、心理学、神学各种学问，那又如何呢？这些都是有局限性的。人类发展到今天，甚至连整个宇宙的千万分之一都还无法完全了解。但是你脑中装了这么多的东西，会让你误以为你知道了很多，所以结果就是你什么都知道，唯独不知道你自己。那这样算是生病吗？所以你的痛苦就来自于过度认同那些外在的东西。当你过度认同这些外在的标签，你的眼睛就闭上了，你的生命的探索也就结束了。所以睁开你的眼睛吧，去体验什么是你，什么不是你。接下来的每一天，在晚上睡觉前，只需要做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，把这些不是你的东西把它全丢了。我知道这个时候你的头脑会一直不听使唤的，会一直制造很多的声音跟画面给你，但你得明白，他们都不是你，所以你只需要像一个观众一样，静静的看着他们就够了。持续这么做一段时间，你将会在某一天早上，以一种不可思议的感受醒过来，并且你会有一股前所未有的轻松与宁静。好，我们来做个总结。如果今天你已经彻底的明白了这个真相，并且这份体悟也已经成为你的核心，那么到那个时候，你就再也不会有任何不切实际的幻想，你会放下你所有的控制。对于那个时候的你，感情这件事就会变成是一场游戏，而不是一场竞争。无论快乐或痛苦，无论白天或黑夜，对你而言都会变成是一样的。因为当你快乐的时候，不用太高兴，因为痛苦很快就会来到。而当你痛苦的时候，也不必太难过，因为快乐很快就会来到。一切无常，快乐不会持续太久，同样的，痛苦也不会持续太久。花开了你会享受，
花落了，你也会享受。对你而言，没有什么是永久不变的，一切都会有变化的一天，然后你就自由了。你的整个人生会变成一场愉快的游戏，而不是像大多数人一样，一辈子沉沦在追逐欲望的痛苦当中。所以醒过来吧，好好去享受每一个过程，不要执着你的占有欲。其实你什么都不会失去，因为你从来就没有拥有过任何东西。最后，在这短暂的一生当中，如果你能够不带任何偏见的，如一切事物本来的面貌去看待它们，那么你的生命将会在那一天产生极大的转变，然后你就会获得真正心灵上的自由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。这么无聊的内容能够观看到现在的你，也是非常的厉害。今天全部的内容纯属于我个人的体验，也希望你不要完全相信我所说的话，你只需要放在心里，并且亲身去体悟和验证，直到有一天这份体悟也成为你的核心，否则就会变成一种单纯的盲目。如果今天的东西你觉得有用的话，就拿去做参考；如果觉得没有用的话，就把它丢垃圾桶吧。不需要认同我，你必须走出你自己的路，你才是自己的老师。好啦，如果喜欢我的内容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如果有任何的想法或疑问，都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，我会参考作为下一期影片的内容。那么就下次见啦，ciao。